我们插上电以后，应该是第一响一下，有的它不响，而且按遥控啥都不管用。这时候应该排查是我们显示面板坏了，还是我们主板坏了。那么我们怎么排查呢？我们有一种很好的方法。那么我们首先把我们的万用表掰到直流电压档，然后找到我们的显示面板，这是我们的显示面板和我们主板上链接的这个插线端子。你看我们下边这个段子写的是基因地，第二个是5伏，那么我们黑表笔测基因地，红表笔测5伏。现在目前它有5伏，如果我们测试的时候没有5伏，那么就是我们主板的没有给我们显示面板供5伏，那么就是主板坏了。如果我们显示面板有5伏供电，而你不显示，那么就是显示面板坏了，直接更换显示面板就可以了。